为什么一定要去一趟费城呢？因为在费城有两件美国的国宝，今天就带大家去看一下。西游记里面有一集是这么说的，他说车迟国有宝是破烂溜丢一口钟，美国同样也有宝，它就是破烂溜丢一口钟。1776年的7月，在宣读独立宣言之前，这口钟被敲响，那个时候呢它叫做独立钟。废奴运动胜利之后，它被正式命名为自由钟，之后呢它就每天被敲响作为报时用。在1835年的一天，它在被敲响的时候突然出现了裂缝，后来经过了修复也不可以再使用。由于象征着自由精神，它一直被美国人民视为国宝。欢迎大家来到费城，这里呢就是独立宫。在这个1776年的时候，7月4号啊，美国13个加盟州在这边签署了独立宣言，然后呢对全世界宣布我们独立于英国。独立宫在美国所有建筑物当中它的地位是最高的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它代表着美国的独立以及这个国家的建立。还有刚才我们看到的自由钟，这两件东西都是美国的国宝，因为它们被印在了100块的票子上。看一下这里，费城呢可以逛的地方那是非常的多，下次要是您有机会来的时候一定要慢慢的逛。拜拜，我是老黄，我们下次再见。